哎，有没有那个炸鱼那个网在哪里？我怎么知道？你问我。在哪里？是我家。树上不是吗？哪里没有看见？不是这个。在那个顶上。哪个顶？我养的猫是。谁放上去的？谁放上去的？我怎么知道？哎。拿不到，你帮我上去拿。来，开玩笑的，这么两个拿过来，你要抱两个是吧？我抱你上去了。哎，对，抱一下我的大腿，这么两个来，两个一起抱。妈的，刚好放在上面，你让谁放的？拿不了吧，还要棍子来呢。我拿那个凳子过来。嗯，行，这么凉，我沙子压给你吃，好吧？沙子压有那么好？给你补一下。哎呀，补哪里哟？补哪里都行。啊？嗯。嗯。那你不过来帮忙啊？快点，快点过来帮忙。要帮忙，他又不给我吃。该一大一小两个都公平的，跟你说。我不吃啊。我跟你，我这个人很那个的。你说一视同仁，对呀。不吃啊。我老妈说要找大的那一只，大的那一只。大白鸭。嗯，要不然出去吃别人家的东西。到底是哪一只是大的？是不是这只？哦，这只昨天是这一个对不对？那就是。嗯，呀。虾拼了，拿这只鸭虾拼。我要请你们吃饭，准备开菜单。哎呦，那我们要左手一只鸭，右手一只鸡。要回娘家吗？我又没粪吃的，踩着它干嘛？我放它走了哦。哎，跑了！哎呀，这个鸭子特别的大，可能有五六斤重。来看看。把它杀干净一点，给你大老婆吃。嗯，也给小的吃。小的不吃啊，小的准备干活。你干啥哦？杀鸭。那不杀完了就吃吗？是不是？我杀什么给你吃？放你头上去。放我头上，我又不冷。放我头上干嘛？给你当帽子。把鸭子炒了一下，等一下我放在大锅里面炖，要不然这个鸭子太老了，等一下不炖一下它咬动。把它压好了，要把它捞出来。
流氓。我那个卡片。你在干嘛？我尿欧卡片。欧尿欧卡片，流氓仔。冰姐还在那边。乐乐，你不吃啊？我以为冰姐回家了。没有啊。就是鸭，它的味道跟鸭子一样。鸭子好香。豌豆他们都不吃饭是吧？我鸭子没会弄。那你们喜欢吃脆丝，你们赶紧去拍一单回去吃啊！是今年新鲜的这个脆丝哦，新鲜的脆丝。